猪皮下进去，吃猪皮喽！年底了，整了一大筐猪皮，这玩意看着不起呀，处理好了味道棒得很。今天咱们做沙煲猪皮火锅，开整。猪皮冷水下锅，先给它焯个水。放上葱姜，高度白酒来下，浮沫比较少，简单撇一下。水焯好了，捞出来。把猪皮上面的油脂刮干净。油脂刮干净。这块猪皮油脂也不太多，刮得也快，刮完了。好嘞，拿去洗洗，油脂刮掉，把猪皮再洗洗。洗好的猪皮用猪圈子抻起来，抻成这个样子就好了。猪皮挂起来。好嘞，把它晾晒干。朋友们，咱们的猪皮晾了1个多月，晾干了，咱们收起来沙煲。猪签子取下来，锅中倒上米粒石，火整旺，把米粒石炒得热热的。这温度差不多了，石头炒热了，咱们爆猪皮。剩下都爆开了，看，慢慢的都爆开了。这才是真正的沙煲猪皮啊！
包这沙包猪皮可不能心急慢慢来，不然就弄焦了。倒上水，把猪皮泡软了。把泡好的猪皮洗一下，猪皮切条，上铁锅，锅底放葱姜蒜。再来几块火锅底料，花椒、盐、糖、胡椒粉起粉，再来点醪糟，倒上高汤，猪皮下进去，再下点配菜。今天给你们做了个没吃过的沙包猪皮火锅，尝一尝。今天尝一尝。大鱼啊！筋道的很。哎呀，哎呀，猪皮就是口馋的很。哇，烫呀的很，口口烫烫。啊，今天这个沙包估计还挺好吃的啊。对，没吃过都是好的。哎呀，麻麻辣辣的，三斤的好。这个天真适合吃这个，麻辣无比啊！弹性十足。这个是可入味的很。这锅皮真是满满的胶原蛋白。是的，麻辣无比。弹性十足。有个嚼头啊，嚼点嘴的，肉的啊。哎，再下上吃，太好吃了，多下一点啊！来，大大的来一块。就是爽啊！沙包猪皮，咱真的啊，咱真的哈。汤汁全吸进去了，好吃。辣味满满啊！辣香辣香的啊！没吃过这东西还挺好吃的啊！挺好吃，这是头一回吃啊！哇，服，两口得吃。有豆皮了，就是有点烫。哇！饭吃。哎，就是好吃啊！
今天猪皮这新做法好吃吧？好吃，这是好吃，不错，我吃的不错。啊。这个海带皮啊，我也来个海带皮啊。不，